just you and me. Well, it's a long way to make you get my real way. Every time we stop, everyone will stare at me. Just wanna have a happy day. I always dream that I can fly away. Well, it's a long way to make you get my real way. Every time we stop, everyone will stare at me.就是猫头鹰。别紧张，用心感受气流，那是上帝给你的力量。感受空气中的水分子，相信自己，你可以的。事情的发展总会更靠近你相信的。我潜意识中还是在怀疑吧。乌鸦们有一个传说，黑暗森林中有一棵会说话的怪树，它能分泌出一种黑色的树脂，这种树脂可以让它们的羽毛长得更长，说不定也能让你长出翅膀来。听说乌鸦的话一定是真的，这句话也是乌鸦说的，对不对？可能是。慢着。想经过这里，三挑吧。如果输了，就帮我系鞋带。那么，就这么定了。你没事吧？刚刚我说，如果我输了，你就帮我系鞋带。现在我输了。你赢了。谢谢你。我叫草莓武士。我叫阿派。后会有期。这些树都长得差不多嘛，这一棵也就变得很普通了。哎，那里有只狗。飞鱼公主，等一下。我记得它，它是狼群的孩子，这附近可能会有它的同伴。原来是你。你
是在给树淋水吗？别妨碍我，我会占领这里的每一寸土地。你有见过一棵会说话的怪树吗？那个贪心的家伙，再往下面走一段路，你就能听见他的声音。我劝你们还是别去比较好。我们快走吧，我可不想被狼群追着跑。见喽！你们不会遇到狼群了。飞鱼公主，你的饮料。我的。你的在这儿。就是他吧？你是说水吗？你可以给我一些树枝吗？他需要多点饮料。这样乱浇水不太好吧？太可怜了，我知道缺水的感受。我可以再给你一些。不，飞鱼公主，海水会让你咸死的。我可以分离出纯净水哦。他吃了整个眼球。就是这里，请问能帮我剪一下指甲吗？我会给你带海水来。飞鱼公主，快醒醒！事情的发展总会更靠近你相信的。别紧张，用心感受气流，那是上帝给你的力量。感受空气中的水分子，相信自己，你可以的。没有如果，你就是猫头鹰。我就是猫头鹰。
我叫草莓武士，水狼。哦，原来你不是一只狗啊！看来只能用剑了。Lucky 哥，你不吃这种蔬菜吗？蔬菜？那才不是蔬菜。你看，这是它的根。某些，这是种出来的吧？这是种出来的。